这是哪里？救命！警告！系统破产，强制清理。痛，好痛，像要裂开一样。该死！刚刚那些是什么？怎么一到考试又犯病？同学，醒了，我又晕倒了吗？这是什么？绿的血条，我是眼花了吗？一个绿，一个黄，这是游戏。同学，要不要再去医院仔细检查一下？老师，几点了？我还要考试。考试结束，请考生停止作答。陆晨同学，考试结束了，你身体要紧，明年再来吧。结束了，我的京都大学梦碎了。我叫陆晨，从小就得了怪病，本以为这次能挺过去，但就在刚才，每个人的头上竟然都悬浮着数字，这绝对不是幻觉。系统正在启动，完成度100%。系统正在启动，完成度100%。作为一个熟读各路网文的医学生，我瞬间意识到，我被传说中的系统砸中了。从此，我将成为天选之人，系统帮身，开启我的国医圣手之路。晨儿，你也出来了？听说考场有人晕倒了，太惨了，这心理素质真不行。那个心理素质差的人就是我。这误会。果然，周伟这小子壮得像头牛，是绿色的。大部分年轻人是绿色，年纪大的效益是黄色。难道绿色代表健康，黄色代表亚健康？那有没有别的颜色？哎呀，考都考完了，别郁闷了。走，哥带你去网吧放松一下，顺便看看我们学校的网吧大神。那个就是袁浩，传说中的网吧大神，住这儿2年了，吃喝拉撒都在这儿。红色，按照游戏的逻辑，这代表残血，命悬一线。晨儿，你怎么了？周伟，他每天都是那样趴在电脑前的吗？他呀，白天睡觉，晚上通宵，昼夜颠倒。别死我这儿啊！大家都散开！周伟，打120，别动，谁也不许碰，等救护车来，不能死我这儿。等救护车，那就真凉了。滚开！我学医的。喂，醒醒！能听到我说话吗？颈动脉无波动，胸廓无起伏，呼吸心跳骤停，必须马上心肺复苏。晨儿，我能干嘛？我按压30次，你帮我做人工呼吸，吹2口气。好，拼了！有效果，血条在闪。晨儿，有了，心跳和呼吸恢复了。新手试验通过，获得感谢值+1。呵，总算是救活了。这就这样没了，这感谢值有什么用啊？系统进化度又是个什么鬼？这系统好累，心好累啊！那是什么？全是神技，余额不足，但我买不起。这系统是来馋我的吧？如果有了这些，刚才救援号就不会那么狼狈了。我需要分，很多分。晨儿，发什么呆啊？走啊，叫上其他几个室友，咱们撸串去。衣服请客，走。也对，吃饱了才有力气，赚分。
为了安慰晨儿受伤的心灵，今晚敞开了吃，我请客。义不大气。帅哥们吃点啥呀？咱们家羊肉、牛肉都是2块钱一串，保准好吃。2块？市场生羊肉都30多一斤了。伟哥，来100串。这是全员红名。没吃肉只喝酒的大叔是黄色，吃肉的情侣瞬间变红。没吃的没事，吃下去马上掉血。问题就在肉里。帅哥，你们的串好了，趁热吃啊！饿死爹了！我先替大家尝尝，这肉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执行深度分析图，检测到致死性。喂，小子，你是来找麻烦的？大学生素质真差，吃霸王餐啊！现在的大学生怎么回事？想吃霸王餐也别砸人家场子。这肉有问题，大家别吃，吃了会死人的。放屁！老子在这摆摊5年了，小子，你知不知道造谣是犯法的？赔钱！老板，有话好说。别动我兄弟，他脑子虽然直，但他从来不骗人。大家快看，大学生打人了！赔钱！你是想赖账吧？太过分了吧，还动手！算了吧，大家都看着呢。不能走，走了大家都会死。时间到了。喂，大姐，你这翻白眼翻的有点太真了吧？我靠，什么东西，恶心死了！现在还有谁觉得我在赖账？不管我是倒了就没了。拦住他，他在销毁证据。行。哎呦，放手，打人了！老实点儿，警察来之前你哪儿也别想去。刚才盯着肉看能分析成分，那盯着人看应该也能分析病因。哎呦，轻点儿！不到黄河心不死，看清楚了。但这还不是致命的，致命的是牙龈出血，皮下瞬间出现瘀斑，凝血功能全面崩溃，这是典型的毒鼠强中毒症状。你用的这些死猫懒鸭，恐怕都是被老鼠药毒死的。卖假肉是谋财，卖毒肉是害命。要不是他掀桌子，我们也废了。任务完成，阻止群体中毒事件。晨儿，牛逼！刚才你那眼神，我都怕。京都大学医学院复试通知，请于明日9点准时参加。今天这事儿能完美解决太好了。还有一场硬仗要打。熟肉还红彤彤，那不是新鲜，是中毒啊！真肉烤熟是灰褐色的素颜，虽然丑，但安全。所以为了保命，看见红肉就赶紧跑。这就是全国第一的医学殿堂——京都医院。380分，正好压在分数线上。哦，想起来了，你就是那个最后一大题没写，直接晕在考场上的人才吧？
硬是靠运气蹭进了复试线，命是挺硬，可惜啊，像你这种倒数第一的成绩，正经导师谁敢要？说白了就是等捡漏，看哪个导师招不满人，没准能少你个名额。是补学神，初试差点满分的那个天才。理论基础99，实操经验10。哟，这不是考场晕倒的睡神吗？最后一道大题没写，居然还能压线进复试，你运气真不错。不过，就凭你成绩和身体素质，哪个导师敢要个病秧子？你是来求着学校把你调剂给那些没人要的导师吧？运气也是实力的一种，倒是你实操课没少逃吧？青年师妹，好久不见，我是……先让开，挡路了。好家伙，看这装货在大美女面前吃瘪真爽。我网上预定的房间没房了，系统出错，要么加100升房型，要么你去别家吧。没房，给我腾一间，双倍价格。好的，先生，其实我们还有一间房，马上为您办理。凡事总得讲个先来后到吧。现在考试期间房子本来就走俏，临时加价很正常。没钱就出去睡大街。这房间他现在住不进去。你说什么？穷鬼就赶紧滚！3、2、1。喂！喂！死人了！快报警！这是怎么了？我是京大医学院的，都闪开！气息虚弱，可能是心脏骤停，必须马上心肺复苏。住手！你这是在杀人！你懂什么？没看到病人休克了吗？黄金4分钟，你赔得起吗？你要是按下去，不仅就不醒他，还会让他更难受。让开！魏唐，你当这是哄小孩呢？这是急救现场。3、2，醒！哎呀，真的就活了！谢谢你。分不清低血糖和心脏骤停，这就是笔试第一学霸的水平。理论满分有什么用？临床看的是命。小姐姐，系统现在修好了吗？这是您的房卡，祝您入住愉快。这年头想开个房都得有点手艺傍身。是有点意思，这就是那个倒数第一。低血糖也会发疯，大脑饿急眼了，连自己都打，一颗糖就能救命，别把饿死鬼当成精神病。陈二，我就知道你厉害，最后一道大题没写还能进复试，这就是天意呀！你是想勒死我继承我的花呗吗？我在 A 区，你在 B 区。听说 B 区的主考官是出了名的，鬼见愁杨峰。别怂，我看那个姓古的装叉犯也在 B 区，替我干翻他。考完义父请你喝底捞。放心，一顿火锅跑不掉。江小姐，老爷子让您注意保暖，复试就是走个过场。告诉他，我不是来走过场的，我的成绩我自己挣。那您忙，我们在会客室等您。哎，看到没？那个冰山校花姜太斗的亲孙女，医疗世家。不知道医术是不是像背景一样？走了，考完联系。我是杨峰，我知道你们都是个校的尖子生，背书都很厉害，但你们以后进的是医院，
不是图书馆。所以今年的复试改革不考模型，考真人。所以今年的复试改革不考模型，考真人。我们会从急诊和门诊随机引入真实病例。1号考生古新月上场。老师好，我是古新月，右下腹脉室点压痛阴性，反跳痛阴性，结肠充气试验阳性，腰大肌试验阳性，体征典型。报告，诊断为急性化脓性阑尾炎，建议立即手术。操作规范，诊断准确，用时45秒，满分。吊车尾。下一个，陆晨。疼死我了！救命啊！叫的这么惨，怕是胃穿孔吧？看着像急性胰腺炎，这得多疼啊！系统扫描。我要死了！健康度90%，没什么毛病啊。陆晨，还有最后10秒。他在喊救命，你还在干什么？你的诊断是什么？急性胰腺炎，还是不说？报告老师。报告老师，他是装的。装的？陆晨，你是不是脑子烧坏了？你看不到他面色苍白、大汗淋漓吗？这典型的急性腹膜炎面容，你连触诊都没做，这人疯了吧？为了博眼球，连医德都不要了。陆晨，医学是严谨的科学，不是你哗众取宠的舞台。最后一次机会，既然你要演，我就陪你演。这张子已经烂透了，必须马上开膛破肚。可惜我今天没带麻药，这一剪刀下去会非常疼，你忍着点儿。哎呦，我操！别戳我痒肉啊！观察力满分。这位是我们特意从话剧团请来的演员，他刚才所有的痛苦都是表演。真正的急腹症患者会因为剧痛而拒案，更不可能被人一戳就灵活跳下床。顾新月，你太依赖书本，反而忘了视、触、抠、听的第一步是看。有时候直觉比仪器准。其实我主要靠的是系统。主任，急诊室爆满，推不进去了。这病人血氧狂掉，只有您这有呼吸机了。监规，快推过来！所有考生后退！停止演习，准备插管！这次是真的麻烦来了。主任，急诊室爆满，这病人血氧只剩70%了。病人张强，38岁，根本推不进 CCU。双下肢重度水肿，急诊怀疑是急性左心衰。就在这儿救，出站仪推过来，建立静脉通道。都愣着干什么？想当医生就过来帮忙。那个谁，听诊肺部录音，其他人找病医，快！别碍事。双肺满布施罗音，这一点，经静脉怒张，重度水肿。杨主任，真典型。这是重症肺炎引发的急性左心衰，肺水肿太严重了，必须马上强心，利尿扩血管，推注西地兰。好，护士，准备西地兰0.4毫克，静脉推注，速尿20毫克。吹下去就好了，心率会降下来的。开始扫描，
这一针下去就是虚肌中毒。陆晨，你干什么？这是强心药，你懂不懂？杨主任，古同学说这是心衰，要利尿，要强心。但您看看，他的尿袋里有东西吗？心衰会导致少尿，但绝不会一滴尿都没有。这是无尿，是肾脏彻底罢工的铁证。嘿，肾都死了，您打进去的强心药怎么排出来？留在他身体里，把他毒死吗？还不信？那就用你的鼻子确认一下。尿，把吸地蓝撤下来，快！危急值，嵇康1280。不用看了，陆晨是对的。怎么可能？金月，你的诊断在逻辑上无懈可击，但你忘了，望闻问切的第一步是看人。记住，病人不是教科书。安慰这种线索，连我都要凑近闻才能确定。你是警犬学院毕业的吗？天赋异禀。好一个天赋异禀！这次实操你拿满分。肾衰就是肾脏罢工，一滴尿都排不出，没尿还带尿骚味，这是肾衰信号，别当心衰。肾衰病人用强心药，毒素排不出会中毒，只看肿胀、咳嗽就定心衰，容易误诊出大事。本次实战抢救，陆晨同学的表现堪称完美，实操满分。刚才那个病人是你们所有人医学之路上的老师，陆晨提醒了我们，谨信书不如无书。大师急停诊术，正好兑换了。痛死我了，像有人要把我撕开一样。胸痛，快上监护仪抽血查膝盖蛋白。心电图来了，看。杨主任，这就是急性下壁心肌梗死，完美闭环，体征典型，必须马上强心利尿，推出尿激酶。陆晨，这次没有尿骚味给你闻了，乳栓是唯一的活路，你敢说它是装的吗？这不服。这就是引爆剂，这是假性心梗。如果这时候入栓，快退药，没时间了，来不及解释了。陆晨，你疯了吗？你在杀人！杨主任，这一针下去。他会死。来不及了！疯子，拖出去！通知校方，永久拉黑！想出风头想疯了，干扰急救是关人命。你玩了，陆晨。摸他的脉搏，两只手对比着摸，快！死到临头还嘴硬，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老师，不对劲。带走，杨主任说了，拉黑。给他5分钟做 CT。
这是我的亲笔担保书。陆晨，如果他错了，我将青燕主动退学，并承担一切后果。但如果是你们错了，你们就欠他一条命。不行，我会让集团撤回对您科室所有的科研赞助。杨教授，您赌得起吗？这是我的亲笔担保书。陆晨，如果他错了，我将青燕主动退学，并承担一切后果。但如果是你们错了，你们就欠他一条命。我会让集团撤回对您科室所有的科研赞助。杨教授，您赌得起吗？都给我让开！放开陆晨！推病人去隔壁抢救区！够了吧？轮到我了。快让开！我们去看看。快，别急。要是真误诊了，杨主任就完了。嘘。杨主任 ，CT 结果出来了，不是心梗，是主动脉夹层。我们刚才差点给他溶栓，他就是杀人。心跳骤停，心包填塞。杨主任怎么办？B 超机被借走了，没救了，没有 B 超引导，10分钟内必死。上天给了我这系统，我就不能见死不救。爸爸，哪怕只有1%的血量，也是一个家庭100%的希望。让开！住手！盲穿会刺穿心脏。来不及了，但数据很清晰，我能看到最安全的路径。宿主选择大师级心包穿刺术，确认使用，感谢值购买。确认，快！住手！就是现在，收缩器。压力释放，心跳该回来了。气脉消失了，心音回来了，没有心包摩擦音。盲穿，你真的避开了所有关脉。不可能，概率学上这几乎是必死的。你是蒙的，陆晨。你一定是蒙的，你运气好而已。这一针的角度极其刁钻，偏0.5度就是炸穿有心事，这不是运气，这是绝对的实力。你是个疯子，但干得漂亮。主动脉夹层是血管内膜撕裂，如果这时候溶栓，会让血液更稀，流动更快，直接冲破血管外膜，病人瞬间毙命。还有道具掉落，当前这波拼命值了1000感谢值。微观听诊，虽然有时间限制，但对于疑难杂症来说，3分钟足够定生死了。慢。
哪位是考生陆晨？老赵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刚才情况紧急，特事特办。杨主任，救人不是违规的挡箭牌。我们接到了10名举报，考生陆晨涉嫌越级手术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陆晨，我也想保你，但法不容情啊，我也没办法。如果救人有罪，那这一射不当也罢。走，去辩一辩。严肃处理，绝不姑息。就是他，胆子真大，还信任才回来。晨儿，我刚考完就听说你，怎么回事？这些黑西装干嘛的？医务处办事，无关人员让开。我是他的担保人，也是现场第一目击证人，我有权列席。哎，周伟，你兄弟这次闯大祸了，我也得去作证，希望能帮他说2句好话吧。放屁！晨儿救人能有什么错？我不走，我也去。唉，想听就在旁边站着，不许喧哗。带走。你知不知道那一针如果偏了0.1毫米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整个京都医院100年的声誉都要给你陪葬，意味着那条命没了。各位领导，陆晨确实是为了救人，初衷是好的，但是如果不处理他，对那些规规矩矩考试、不敢越雷池一步的考生，是不是太不公平了？如果大家都学他，以后医院还要不要规矩了？小谷说的对。规矩不能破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陆晨确实是为了救人，初衷是好的，但是如果大家都学他，以后医院还要不要规矩了？小谷说的对，规矩不能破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根据刑法第21条，为了使本人或者他人的人身、财产和其他权利免受，正在发生的危险不得已采取的紧急避险行为，不负刑事责任。当病人心跳归零、设备全无的时候，救人就是最大的规矩。如果不救，那才是对医生这个职业最大的亵渎。小姑娘，这里是医院，不是法庭。我也很惜才，虽然最后我们把病人救了回来，但手术不是儿戏。京都大学医学院不需要赌徒，取消陆晨复试成绩。哼，全行业通报批评，永不录用。如果本着医者仁心救人也要被贴上赌徒标签，那这个医生我不当也罢。这身白大褂你们脱得下来，但我心里的那一身你们脱不掉。陆晨。说得好，心中的白大褂，谁也脱不掉。江老，您怎么出山了？我看是谁这么大的威风，要封杀我江仲景看中的后生。我再不出山，京都医院的脊梁骨都要被你们这群老糊涂戳断了。老张，我看你这书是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江老，您这是？你还记得什么是 PEA 吗？那是急性心包填塞濒死的最后信号，一旦出现，必须立刻减压。这时候你还在跟我谈流程，谈 B 超级到位，你是想给病人收尸吗？张老啊，
我看您最近确实是太累了，连这种急救原则都记不清了，这是记忆力衰退的前兆啊！考委会的重担您先放放吧，我这就安排人送您去疗养院，好好休养半年。为了补偿你受的委屈，今天的导师双选会，我给你无限反选权，全院导师看上谁直接挑，谁敢不要你，让他来找我。你看这个手术方案设计的多精巧。是啊，真没想到还能这样处理急性病例。没有了姜老的尚方宝剑，这一切尽在掌握。陆晨，来我这儿，我帮你发 SCI。陆晨，来神外，我把你当亲儿子培养。我们这儿刀口匠心，技术天下第一，你是我找了半年的种子选手。别犹豫，跟我干，以后整个神外就是你的天下，听见没？别跑啊！深度扫描。警告：学术财挑战学生依作概率99%。PUA 大师擅长精神控制，压榨劳动力。警报：只想找个免费写病历的福利。谢谢主任，我再看看。铁脸不要脸，恃才傲物，早晚摔死。李老师，我是年级前10，我发过2篇 SCI。介入科医生要穿30斤铅衣，平均每天站台12小时，做完手术还要写病历到凌晨。就你这小身板，能扛得住几天？我可以试试，慢慢适应。我的手术台不是给你试错的地方。下一个。去女李阳，关脉介入天花板，特质绝对护短，严苛实战。收缩期变窄，舒张期恢复。老师，不能放支架，是新技巧。你确定？看造影。收缩期，血管被心肌勒死；舒张期，血流恢复。如果这时候放了支架，金属疲劳会刺破血管，那是医疗事故。这个病人只需要吃贝塔受体阻滞剂。确实手术太疲劳，差点产生惯性思维误判，眼力不错，怪不得姜老给你特权。但丑话说在前头，当我的学生没有假期，没有尊严，手机24小时开机，随叫随到，敢来吗？成交。很好，下周一上午8点，心内科导馆室报到。那是你这辈子最后几天能睡饱觉的日子了，好好珍惜吧。地狱模式吗？正合我意。感谢之恩，我来了。天塌下来，老头子给你顶着。当我的学生没有假期，没有尊严，敢来吗？李老师，我不怕地狱模式。各位老师好，我是李瑶主任的学生陆晨，来报道。别找了，李主任一大早就进导管室做手术去了，没空带孩子。有姜老保下来的大红人，李瑶把你交给我安排。林主任严重了，请多提点。提点谈不上，不过我们心内8区不养闲人，那柜子里积压了3年的800份病历。陆晨，归你了。什么？林主任，研究生应该进病房管床，整病历简直是浪费。李主任回来要是知道，所以现在病房我说了算，什么时候整完，什么时候再碰病人。
林翠，医术 B 级。林主任，陈里魔头不在，林主任这是要立威啊！嘘，整就整，就当长长见识。说是心衰，没办法转 CCU 啊，太贵了，就在普通病房熬着吧。这声音不对，不像是心衰那种失落音。这种跳血速度，感觉情况不妙。林主任，视床血氧跳到85了。急性左心衰，快！催速尿，西地兰，蹲坐为吸氧。没反应，还在掉，血氧饱和度跳到了76%。糟了，这是被痰卡住了，吸痰，快吸痰！我吸不出来，视野太模糊了，根本看不清。大夫，救命啊！我爸要憋死了！呼吸衰竭了，准备插管，叫麻醉科。家属拒绝进 ICU，插管后续费用，他们扛不住啊！那就看着他死吗！等麻醉科来。尸体都凉了，情况紧急，但只要解除梗阻就能活。让开！不能干等着插管。陆晨，你疯了！睁大眼睛看清楚，是血凝块，会在痰里堵死的气道。这么深，看不清位置啊！怎么吸？还是吸不到，不行啊，林主任！位置在右侧深部，给我。陆晨，你没有经验，工伤气管黏膜就是医疗事故。可是来不及了，刘护士，帮我照亮。住手！陆晨，你没有经验。锁定异物核心，位置在右侧深部，刘护士，帮我照亮。刘护士，加大吸痰器的吸引力。谢谢大夫，神医啊！林主任，血快吸出来了，您还要继续等插管吗？既然没事了，就继续关注。事件完成，清除隐匿血凝块。你刚看到没？看到了，手法太稳了，我都不敢眨眼。陆晨，刚才那手太稳了。林主任刚才脸都绿了，这下他可没理由让你整病历了。刚下台就听说有人在病房搞盲吸，胆子挺大啊。主任，陆晨他无视上级指令，擅自操作，这也就是运气好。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能从死神手里抢人就是本事。倒是林主任作为副主任，连气道梗阻和心衰都分不清。陆晨，从今天起，你正式进组，跟我查房。谢谢老师。
老人憋得发紫，喉咙呼噜响，可能是气道堵了。心衰用药没效果，要警惕是异物梗阻。气道堵死别等插管，耽误了就没命。及时取出堵塞物，血氧回升就能救回来。老师们好，研究生江清前来报道。哟，陆晨，我听说因为名额争议，林主任罚你整理3年的旧病历。病历？那是前几天的事了。古新月，闭嘴！你看不到他手里拿的是主管病历吗？主管病历？怎么可能？他不是在考察期吗？石床老爷子昨晚复查的血气分析不错，陆晨，你也别只盯着那一个病人。今天开始，这一组的病人你都跟着我看。你们2个刚来，多跟陆晨学学。虽然他比你们早来3天，但临床经验我看比你们多3年不止。是，李老师。喂，心内8区。厉主任，急诊送上来一个10岁小女孩，怀疑是爆发性心肌炎，情况很危急。全员准备抢救。妈妈，我想回家。你确定没搞错？心电图提示心肌缺血，但是他才10岁，主诉是间断胸痛1个月，这也太反常了。10岁，我看像传奇病，或者是大动脉炎累积了冠脉。同意，先按川崎病导致的心肌损伤处理，准备阿司匹林和丙球。慢着，这不是川崎病，也不是血管炎，又是你！人命关天的时候，你还要耍什么威风？化验是刚报的危急值，心肌钙蛋白超标几10倍，这是实打实的急性心梗。心梗，10岁，这也太罕见了。陆晨，你的判断依据？老师，请看。这是肌间黄色瘤。再看角膜边缘，角膜弓，一般是老年人才有的特征。孩子最近是不是一走路就喊腿疼？休息一会儿又能走了？对，他老说腿酸，我们以为是生长痛，或者是偷懒，不想上体育课。那不是生长痛，那是间蟹性跛行，是因为下肢血管也堵了。肌腱黄色瘤，角膜弓，间歇性跛行，心肌梗死。这是一个非常罕见的遗传病。纯合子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。这是一个非常罕见的遗传病，纯合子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。这种病会导致患者从幼儿时期起血脂就极高。这是一个装着80岁老人血管的10岁孩子身体。马上送导管室，造影确认。陆晨，跟我上台。天哪，这血管条件太差了，全是斑块。真的跟80岁老人的血管一样。血管钙化太严重，根本没法放支架。老师，看来只能做球囊扩张了。先把血流恢复，救命要紧，后续必须得靠强效降脂药维持。血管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，如果不是你发现那些体征，这孩子可能会被当作疑难杂症拖死。陆晨，
这一仗你打得漂亮。陆师弟，你神了，连这个都能看出来，简直是行走的教科书啊！诊断成功，感谢值加100，获得技能书初级关脉造影术。而胸痛别只当生长痛，可能是罕见病信号。手肘、膝盖肠黄结节，眼睛有灰白环，要警惕家族性高胆固醇血症。新膝盖蛋白飙高是心梗的关键证据。陆师弟，那个小女孩应该没什么问题了。值班这么久，休息一下吧。陆晨，盯一下39床。这人睡得太沉了。刚才我去巡视，连翻身都没有。你再去看。哎，你干嘛？走路没声啊！阿姨，我听着他呼吸有点不对，想测个血压。孙英伟，醒一醒，我帮你测个血压。测什么测？他直播了一天，好不容易才睡着。阿姨，他可能是昏迷了，情况有些危险。你咒谁呢？我儿子壮得像牛，你个小年轻懂不懂？我看你就是想折腾病人，滚出去！家人们谁懂啊？大半夜医生不让病人睡觉，你们咒病人！我要曝光你们！让开！这么吵他都没醒，你不觉得有问题吗？孙英伟，醒醒！柳梅，推抢救车，快！瞳孔不等大，怀疑脑疝。快测血压，准备气管插管。测不出来，爆表了，收缩压超过300了。颅内压太高了，甘露醇250毫升快速进滴，速尿20毫克。杀人了！医生杀人了！我儿子进来时好好的，就是吃了你们给的药才变成这样的。我都录下来了，刚才还好好的，你一进来他就不行了，就是你们用错药了，我要告到你们破产。放手！完了，现在飙到300加，年轻力壮，无高血压病史，但我们住院只吃了半片常规降压药啊！这种网红大 V， 什么东西会让血压在睡眠中突破300？陆师弟，咱们可能真要背锅了。除非他吃的不仅仅是我们的药。网红？那他账号是什么？挑战欧美最新玩法，干粉直吞，2勺蛋爆，神力附体，今晚练爆胸肌。系统完毕，胜利剂量正常源。找到了，想告我们，那就看看谁先身败名裂。
师姐，不用怕了，锅不用背了，真凶找到了。什么？疯了吧？干吞2勺，这简直是找死！一会儿过去交代病情，他们肯定还会闹。到时候让我来说。陆晨，快来看一眼！炸了！这出血量太大了，中线结构偏移超过2厘米，压迫脑干了。典型的沟回山，需要立刻手术，快呼叫神经外科！家人们，这就是所谓的名医。我老公只是高血压进来观察，现在人生死未卜，他们还想推卸责任。家属请冷静，我们正在全力抢救，请不要拍摄。苍天啊，我不活了！哦，好好的儿子被你们治坏了！你们院长出来！闹够了吗？就是他，家人们啊，就是这个实习生，刚才咒我老公死。我要告你们！想告我们？可以。如果看了这段视频后，你还有脸告的话，干粉直吞，2勺蛋泵，神力附体，哦耶！你还有脸告的话，这是他以前拍的段子。别装傻。发布时间是入院前30分钟。他吃的东西里面含有高纯度无水咖啡因，还有不明兴奋剂成分，说明书警告，严禁干吞，而且单次限半勺。但他为了博眼球，为了流量，干吞了2大勺。入院血压190是中毒反应，刚才血压飙到300，是脑血管背，撑炸了。这不是医疗事故，是你们为了流量，擅自做了不该做的行为，亲手做出的错误。你是说那是毒药？那是维子花大价钱从国外代购的啊！抛开剂量谈毒性是耍流氓，在他这个吃法下，那就是毒药。病人在哪儿？骗子呢？腹肌底节大量出血，脑疝已经形成。谁是孙英伟家属？大夫，我儿子咋样？情况非常差，脑血块把脑子挤歪了，必须马上做手术，锯掉头骨，先保命。但有些话我得提前说清楚，脑干受压的时间已经比较长了，就算手术过程顺利，术后恢复情况也很不乐观，大概率会进入长期意识障碍状态。感谢直加200。血压飙到300以上，容易把脑血管撑爆。两边瞳孔不一样大，是脑疝的危险信号。脑疝不及时救，脑干受压会致命。高剂量兴奋剂会让血压骤升，诱发脑出血。哎呀，陆晨，救命啊！怎么了？妇产科出事故？比事故还惨，我脸太黑了，
这次值夜班，我接了3个急诊剖宫产，2个产后大出血，还有1个生在走廊上的。护士长都说我是送子观音转世，谁跟我搭班谁累死。哈哈，所以呢？陪我去趟庙里，我听说那个庙特别灵。不然我怕我活不到出科。你信？为了兄弟的幸福，求你了，半小时后楼下见。晨儿，快点儿！这人模拟《刺客信条》呢，也不怕无中暑了。别乱说，你看他的不太很虚弱，生命值只有58，这么虚弱还要爬山，是为了什么？别招我！别招我！痛，好痛！怎么回事啊？你是那边我从店里出来的。这气息！天哪！你看他的牙，那是人牙吗？他怕光，一见光就惨叫。这是吸血鬼吧？鬼气！侯门禁地，怎么混进这种东西？快赶出去！赶出去！别让他跑了！这儿真有点吓人了，不会真那啥吧？别怕，光挡住了。闭嘴！这是病人。小伙子，你别被骗了，正常人谁长那样？那牙齿，那脸色，分明是中了邪。你们眼中的中邪，在医学上叫不灵病。他不是怕光，他是对光过敏。你们怕他的牙齿，那是牙龈萎缩，只是因为常年病痛，牙龈退化，牙根露出来了而已。你们嫌他脸色惨白，那是重度贫血。他拖着这么痛苦的身体，冒着被晒伤的风险，也要裹得严严实实来这里。他和你们一样，只是想来求个平安，求个健康。你们拜着菩萨，却要把一个无助的病人当成妖怪赶出去，这就是你们的慈悲吗？这就是你们的慈悲吗？医生，我不是妖怪，我不是妖怪。我知道你只是病了，这种病确实难治，但并非绝路，可以去血液科先输血，纠正贫血。如果你条件允许，现在的造血干细胞移植是有机会彻底根治的。现代医学即使不能立刻让你站在阳光下，至少能让你活得不再这么痛苦。谢谢。那个姐，这箱送你，祝你早日康复。大家散了，都散了，没见过医生啊！嗨，晨儿，今天我算是服了。以前我觉得鬼神可怕，今天才发现无知的人心比鬼神更可怕。医生治的不光是身体的病，有时候还得治治人心的偏见。对了，你那夜班魔咒，嗨，既然世上没鬼，那夜班忙，肯定是因为我技术不行。回去我就背书，争取下次我也能一眼看出是什么病。那我可就期待住喽。感谢直加100。待会儿去商城看看什么东西可以换。晒到太阳皮肤就红肿疼痛，可能是卟啉病，牙龈萎缩露牙根，脸色惨白，是这病的典型表现。这并不是中邪，是体内缺镁导致的遗传病。阳光对患者来说是毒药。我先去冲个凉，等会儿打牌记得叫我啊。行，别洗太久。
好久没换东西了。系统打开商城。哎，看起来很不错。系统，我还有多少感谢值？不是吧？系统，你把我感谢值吃了，这也太黑了。打扰了。抽奖。搞这种花里胡哨的，只要50点。买不起500点的书，我还抽不起50点的奖吗？抽！金色传说，金色传说技能书。谢谢惠顾。啊？你认真的？还有你这得意的语气是怎么回事？嘲笑我吗？才一发，正常。再来。坑爹了，这是空格都被我踩中了，我手有这么黑？再来！不行了，就剩2次机会了。谢谢惠顾。什么？哇！终于金色传说要来了吗？花50点赚100点，这算是回本了。但我要的是技能书啊！最后一次，我就不信了。谢谢惠顾。最后一次，我就不信了。早啊，小叶，今天看起来精神不错。早，顾医生，你一早就这么悠闲，又是通宵值完班吧？勉强算吧，不过咖啡味道还行，撑到会诊。那可别忘了吃早餐。半天技能书没有，感谢值还少了一大半，这系统绝对是个诈骗犯。哟，陆医生这是怎么了？看你这样子，也提前知道消息了。什么消息？你们马上要被调到急诊的消息啊！你不知道啊？那你怎么一副天塌了的表情？没睡醒而已。这位，咱要不再去一趟寺庙吧？都在呢，才周一就这副死气沉沉的样子，还怎么指望你们这新岗位发光发热？陆晨、江清言、古新月，即刻起调往急诊科轮转。林主任，这也太突然了吧！我们手里的病人还没……我是在通知你，不是在跟你商量。尤其是陆晨，那里可不相信运气。小心点，右边让一让。瞪着干什么？没见过救护车啊！戴手套，过来帮忙推车。上。这是2名患者，夫妻喝了敌敌畏，每人至少半瓶。
意防护，后突兀有毒。气管插管，借呼吸机。顾新月上床按压，双通道静脉通路全开，氯解磷锭2克。稀释后缓慢静推，阿托品先推20毫克，快！王大夫，大剂量没了，柜子里全是0.5毫克的小艾布瓶。妈的，只有0.5的也要推！小林，你负责推药，其他所有人除了按压的都过来备案部。先给你10毫克，剩下的马上好。快，心率还在掉。再来。老师，你患者心率掉得太快了，直线了，心脏停搏。人上按压，新月摆瓶子，肾上腺素1毫克静推，阿托品继续给，不要停。阿托品继续给，不要停。肾上腺素推进去了吗？不行，要脱力了，系统使用肾上腺素爆发。第3支推进去了，心率起不来，毒素攻心了，阿托品。阿托品化已经达到了，药效到了，但心肌受损太重，回不来了。停吧，死亡时间14点35分。你爱人走了，死了也好。你说什么？我们用了最好的药，推了400多支阿托品，不间断的按压。医生，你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喝药吗？因为欠了一屁股债还不上了，他死了，债就烂了一半。倒是你们为什么要救我？什么？救活了我，谁来还剩下的钱？用了400支药，那得多少钱？谁让你们用那么贵的药救死人的？这钱谁出啊？我们的拼死一搏，在他眼里只是增加的债务。洗不掉，这味道洗不掉。陆晨，皮都要破了，这里是急诊，只有最赤裸的生死和最残酷的人性。谢谢。明天又会是什么？喝了敌敌畏，嘴里鼻子冒白沫，浑身抽筋发抖，这就是中毒了。就这种毒，关键得用2种药，阿托品和卢解林定。要是中毒太深快不行了，阿托品的一支接一支的堆，就算要用到量了，要是心脏伤得太厉害，也可能就不回来。死了也好。别洗了，来活了。120刚拉来一个，出租屋突发晕厥，意识丧失，测出血压只有80-50。突发休克，明白。血压只有80-45，心率145，这是感染性休克。王老师，他这么瘦，又高烧半个月，会不会是淋巴瘤或者急性白血病引起的继发感染？他呼吸音很粗，肺里全是螺音，更像重症空洞型肺结核。大家口罩戴紧点，小心传染。不像，节奏不对。结合是温水煮青蛙，但他这是直接下油锅。你弟弟这么年轻，怎么身体垮成这样？以前有什么基础病吗？没有，什么病都没有，身体好着呢。我们就是穷，这次感冒没钱治，硬扛了半个月才拖成这样的。大夫，你一定要救救他。行，既然没有基础病，那就按重症肺炎并发脓毒血症抢救，先抗休克。奇怪，都要休克的人了，哪来这么大劲护着胳膊？眼神都快迷
眼神都快迷离了。2个肺的呼吸音基本对称，排除张力性气胸可能。严重缺氧，王老师，马上插管。病人家属，请随我离开病房。大夫，求你！快！心脏随时可能停跳。气道通畅，肺里也没堵。超声机看一眼心脏。王老师，有心事变得巨大，肺动脉也很宽，是肺栓塞，肯定是长期发热卧床。导致腿上的血栓脱落，把肺里的血管堵死了。情况紧急，没时间做 CT 了，必须溶栓。护士，这膏药边好像有点红疹子。陆晨，避开这块渣，看着像皮炎，别把皮肤弄破了感染。皮炎？不对劲。溶栓药准备好了。墨迹什么？血氧又掉了，退药啊！别退，这一针不能退。你疯了吗？给我让开！王老师，这不是皮炎。你看这排针眼，它是吸毒的。王老师，这不是皮炎。你看这排针眼，它是吸毒的，很可能是感染性心内膜炎，堵住肺的根本不是血栓，溶栓药没用。一旦使用溶栓药，肺还没通，脑血管就先爆了。这么重要的事，只字不提。只要再看一眼心脏就知道了。如果是心内膜炎，3尖瓣上一定有赘生物。再看一眼，如果不对，马上溶栓。系统开启扫描。扫描完成。真的有赘生物。所有人改变方案。大夫，那药用上了吗？治疗方案改了。不是说那个能救命吗？为什么？你弟弟吸毒，你知道吧？以后看病说实话。你那一句老实人，刚才差点把你弟弟送走。我不敢说，我怕说了你们就不给治了。干得好！任务完成，诊断感染性心脉膜炎，感谢值加200。吸毒的人胳膊上全是伤口，长期吸毒直接烂掉心脏瓣膜，心脏随时可能报废。这些脏东西一脱落，瞬间堵死肺部血管，分分钟让人窒息毙命。吸毒就是在薄自己的分，看病还敢瞒病史，纯属把阎王爷的锁链往脖子上套。五常不行了。生命值只有35了，失颤了，大动脉搏动消失，陆晨按压，顾新月推车拉帘子，土豪倒电弧了，双向拨200焦，所有人闪开，还是失颤，再推一支肾上腺素。王老师需要插管，我来，顾新月接手按压，第2次除颤。掉到21了，再掉就真的拉不回来了。
第3次除颤。妈的，还是试颤！上岸碘酮300毫克进退，再来1支复肾，纠正酸中毒。快！第4次除颤，所有人闪开！救回来了，这一脚算是把阎王爷踹开了。大爷，饿坏了吧？给您准备了米汤。拿一边去！这穷酸溜丢的玩意儿是人吃的吗？有没有被烫到？怎么突然这么暴躁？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完全不懂啊！大爷，您平时不是还挺喜欢？我要吃面包，法式的，还要喝咖啡，不加糖。咖啡？心脏并不能喝咖啡。干！叫你去你就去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你先去休息吧，我来应付他。王老师，陆晨，这事儿不对劲。家属说，老李平时最讨厌吃面包。大夫，我爸一辈子节俭，连茶叶蛋都舍不得买，可刚才他非要吃法式面包，还要喝黑咖啡。这不是我爸的习惯，这是我舅舅的习惯。我那个舅舅叫林建国，是个做生意的。20年前去南城跑船，后来死在海里了，尸骨无存。我爸以前最怕这个舅舅，连提都不敢提。可现在，他的眼神，他的口味，甚至他骂人的脏话，跟我死去的舅舅一模一样。刚才他还问我这批货发了没。大夫，是不是舅舅的鬼魂趁着抢救的时候钻进去了？走，去看看这个林老板。等这单生意成了，我在南城买2栋楼。林老板，生意做得挺大啊。你谁呀？懂不懂规矩？对我做了什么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老师，强握反射阳性，这是大脑额叶受损的典型体征。林老板，既然你是林建国，那你20年前失踪的那艘船叫什么名字？大船。你编不出来，因为你的潜意识里只有小舅子失踪这个模糊的概念，你根本不知道细节。还有，你的报关单填的是444万吗？快说，是44，是事实，是。果然如此，他的方言只是调子像，一旦遇到复杂的发音，舌头根本转不过来，这是构音障碍。真相只有一个。硬盘坏道，数据串线。由于缺氧伤到了额叶，老李的自我认知崩塌了，而他潜意识里一直羡慕那个做生意的小舅子。大脑为了填补记忆空白，自动提取了舅舅的人设，强行覆盖了自己。这就是虚构症。而脑缺血伤到了语言运动中枢，他不是会说那个方言，只是发音肌肉失调，语调变了而已。合着就是脑子坏了。把自己活成了偶像。陆晨，这诊断做得漂亮。陆医生，我想通了，我爸窝囊了一辈子，现在变成林老板，天天乐呵呵的也没什么不好。只要人活着，是谁都行。陆医生，有空来北城喝茶。大脑为了保护破碎的灵魂，有时候会编织一个美丽的谎言。大脑就像电脑主机，心脏骤停缺氧等于突然断电，
额叶这块核心硬盘最容易烧坏，额叶坏了可不轻，相当于自我认知文件丢了，连自己是谁都搞不清。玛嘎巴嘎阿嘎哇嘎咪嘎玛嘎木，玛嘎。晨儿，你可算是回心内科了。这么久不见，兄弟你好冷漠。明天哥请你吃饭，我请你吧。终于能放松一下了。小爷我要去吃火锅。明晚7点，宿舍楼下见。终于可以喘口气了。这段时间好像赚了不少感谢值，抽个奖试试运气。系统打开抽奖转盘。系统，你怎么涨价这么多？抢钱啊！3050感谢值。你肯定是故意的吧？抽奖！上次全败，千万别又是谢谢惠顾。完了，这 BGM。恭喜获得终极大奖，大师级心电图判读技能书。我去，一发入魂！这张心电图总感觉很奇怪，但是又说不上来哪里奇怪。很像房颤，但是心率很整齐。系统使用大师级心电图判读技能书。系统使用技能书。大师级技能书已使用。所以这个患者同时具备窦性心律和房颤心律。还有别的信息吗？这是导师给练习用的，看我们在急诊有无长进。陆晨，你看出什么了吗？让我来看看，这还不简单？一眼房颤？不对，你仔细看看，心率是整齐的。确实，这张图很怪。我回去翻翻资料。但是为什么一个人会有2种心率？连体人。晨儿，刚出的新英雄，贼强。一个人2种心率。你说什么一个两个的？点塔，点塔，点塔！这新英雄的技能特别像隔壁游戏，2个英雄技能的组合，我们都叫他缝合怪。原来是这样。你们叫他缝合怪？对呀，虽然长得不像吧，但是技能真的很像隔壁游戏拼起来的。拼在一起？我知道了，那不是一个心脏，那是2个。晨儿，又说什么一个两个的？你被夺舍了！跟你说不清楚，吃你的肉吧。
昨天的悬念留到现在，有人解出来了吗？我昨天翻了一晚上资料，还没想到。青言，你呢？那只能让陆晨来回答了。他昨晚就解出来了。这是一个经过心脏移植的患者。但是，尽管经过移植，一般情况下也不会出现2种心率吧？但这不是普通的移植，这极有可能是早期采用的双房保留法原位心脏移植。医生切掉了病人的心室，但保留了后心房壁用来缝合。结果就是残留的后心房壁还在房颤，而缝上去的新心脏在正常跳动。老师，我说的对吗？又有防粘波，又心率整齐，是心脏缝合怪来了。其实是早期心脏移植，老心房没切，新心脏缝上去，2零件各跳各的，不是心脏脑分裂，是移植后的特殊双重心率。老师，我说的对吗？你的推测非常准确。双房保留法，现在的教科书里也就提了一嘴，临床上已经淘汰。陆晨，你怎么想到的？正好在一本旧期刊上看过，运气好。这小子脑子里装了个图书馆吗？这个病例是著名的换心人老夏，20年前做的手术，因为当时技术限制，保留了受体的后心房。之所以拿这个病例考你们，不仅仅是为了看你们的基本功，也是想看看你们的知识边界。这是医学界的奥林匹克，我们要组建一支3人代表队，代表京都大学附属第一医院出战。陆晨、江青言、古新月，你们就是我选定的梦之队。我也能去。虽然你临床直觉不如陆晨，但你的基础操作标准的像教科书，我们需要你这样的基石。江青言，你的缝合技术和精细操作无人能及，负责外科部分。至于陆晨，你负责诊断，也就是队伍的大脑。队长，你来当。收到。队长，你来当。准备封闭式集训。老师放心，我们不仅要去，还要把奖杯带回来。环境评估、意识判断、气道开放。手上的茧子厚了，洗手液的味道也腌入味了。这一周的魔鬼集训，加上系统的加持，准备出发了！一定行。看这边，干翻他们！我是你爸爸！小伙子，别有压力。医术的高低不在于分数，而在于你面对病人时的那颗心。江老，我记住了。古新月，别掉链子。江青言，稳住心态。陆晨，带着他们
去最高的领奖台上替我看看风景。接下来入场的这场面真大，全网直播，要是输了，我就当场改行去卖红薯。那我也不会去买的。京大医院，哼，去年领奖台上可没见过这学校，可别第一轮就哭着找妈妈。你们挡光了。噩梦级吗？晨儿，上啊！给他们看看什么叫神医！准备好了吗？网吧大神。骨龄症患者，老李。